哇塞，这么多人来看司机卡卡和小兔，小兔子害羞地藏起来了。你们刚才看到小兔藏在哪里了吗？秋天到了，苹果成熟了，小兔开着小汽车卡卡来到苹果园摘苹果，把摘好的苹果放在车顶的行李箱位置上。小兔和司机卡卡都非常的开心。接下来画出地面和苹果树，画出害羞藏起来的小兔兔和远处的草丛，最后完成上色就可以了。看最后效果你们喜欢吗？评论区里说一说，你看到害羞的小兔子藏在哪里了吗？我听过你的歌，我的大哥哥，我明白你的心，你的喜怒哀乐。我是否可以问一问你的姓名？因为你是我的知音。